还不够，这样。听说那老屋可以替人延福消灾，很灵验的。距离我你怎么还不来？快急死人了！我的孩儿啊！想不到变化如此之大。你说，什么样的男子？啊，那是什么？好可爱。嗯，骷髅，有点怕生。不好意思，在下昨日可能在此遗落一块玉石，不知是否有人拾得。没有啊，小哥昨晚在喜字房待了一整夜，怎么不直接上去找呢？不是这样，在下不敢冒犯望叔姑娘。小兄弟今早一走，叔叔姑娘就神色黯然地出去了呢。我以过来人的身份提醒你，惹姑娘生气已经很麻烦了，更何况你还被危险的人物盯上了。银川，你跟他说了什么悄悄话？也告诉人家呢。小飞香，心雨突然好困啊。银川，多谢。方才一路行来确实有些不对劲，究竟……小飞星，是望舒姐姐。果然是她。哎，细雨，不如我们去问问望舒姑娘有没有拾到吧。可恶，有那女人在。这体魄，你说我该怎么办？杀人勾当我是不干的，可要是拒绝他们，弟弟的下落……哎呦，我真是疯了！对着鸡说话做什么？小飞星，找到二叔姐姐啦！啊，你……望舒姑娘，请问你有没有捡到？没有，我什么都没捡到。你要是不想死，就别再跟着我，离我离得越远越好。哎，望舒姑娘怎么了？还是追上问清楚吧。不过，望舒姑娘好像很不愿意看见我。昨晚。我说你整天游手好闲，也不是找点正经事来做。不是我的错。舒姐姐呀。哎呀，我这不就在算神医下来的日子吗？刚才明明是往这个方向。细雨，我们再回镇内找找。别乱跑，现在镇上可是很危险的。
听说那老屋可以替人。昨晚我儿啊，那只三尾异兽。望舒姑娘，这份红绸你真的可以接下吗？那当然，我烈影惊鸿望舒可没有办不到的事。望，你这呆子怎么还来？他们，可恶！我不管你了，你若再不离开小镇，后果自负。望舒姐姐，望舒姑娘，望舒姑娘好像真的在生气。三尾异兽吗？只是他为什么要我离开小镇？在前面吗？这小镇可没这么简单，凡事小心来。难受，我说的是真的。那颗外表像瓜，我若不哼，年轻人就是这般投机。听说那老屋可以替人延福消灾，很灵验的。就算放弃玉石，也不一定救得了那呆子。但如果不是，弟弟的下落……可是，难道真要放弃这个能追查当年真相的筹码？烦死了！
望舒姐姐真的捡到你的玉石啦。你们什么都没看到，小妹妹，算我求你们，你们快离开小镇吧。小飞象，望舒姐姐为什么一直要我们离开小镇呢？要是能给我招个好。都说了别乱跑，现在镇上可是很危险的。望舒姑娘是不是有什么难言之隐？我说你整天游手好闲，也不去找点正经事来做。哎呀，我这不就在算。有个漂亮姐姐让我告诉你，她在黑市里等你。黑市？难道是望舒姑娘？总之，我是不会替你们杀人的，这是我望舒的行事原则。那么，你就休想知道你弟弟的下落。若我用此物交换呢？你倒是带来了好东西，望舒姑娘。你果真在这里？你怎么会寄来此地？既然你不愿意下手，我们只好另想他法。你好卑鄙！今天玉石和指环我都要定了。
望舒姑娘，这里交给我，你快带着细雨离开。你这呆子，就凭你一个人，哪能抵挡整个黑市啊？猎鹰惊鸿，奉劝你们将东西乖乖交出，否则要想走出这地方就难了。你们若想抢夺指环，就冲我一人而来，请让望舒姑娘先行离去。不要欺负小飞象，请多指教。这些人的身手倒是矫健，一时竟难以近身。你怎么还一副轻松模样？他们可都是被挑选过的极恶之徒。望舒姑娘别急，方才在下只是略作试探，稍后还请姑娘与我集中攻击，必可破出一条道路。下落了吗？想，但这是你们逼我的。细雨来帮忙。得罪了。猎鹰惊鸿，怎么样？真要为了一位陌生男人放弃你盼了那么久的消息？少废话，我被你们骗得够久了，情报我迟早会换到。全都给我抱起来。小飞箱，他们拉了好多亮晶晶的东西。你的方法当真不错，既如此，不如擒住首领灰鸠，胜算更高。哼，就照望舒姑娘的意思。望舒姑娘，我来助你。助我？这人究竟是怎么回事？姐姐在保护那个小弟弟，小飞仙和西域都看到了。把这些想妨碍我们焰火国的全都杀了。不要欺负小飞仙。多指教。Good!
时间。连这么孱弱的平民都打不过，把那些受伤的废物拿去喂祸斗。住手！那可是你的族人，你怎能做出如此凶残之事？哼！接下来轮到你们了。指教。你的身手还可以，总算没拖累我。王叔姑娘，这人看起来是首领，我们一起将他擒住吧。你们若是将俺赤炎看成以前的乌合之众，那可就大错特错。俺今日可不是孤身而来。既然你们想要出头，俺就让你们用性命付出代价。奇功飞车，我们无法和奇功飞车抗衡的，快跟我走。可是许妹妹跟紧点。
不能让那些贼人攻入客舍。全军戒备，绝不能让他们通过。先拿下这个客舍吧。春君，我们来助你。多谢，请小心他们手上的机关。放火烧客舍！想放火，得先过了我这关。你在说什么？哼，回报此事要紧，我会记住今日之耻。天道无常，我心我道。春君，你的伤无碍，多谢相助。趁现在快送他进客舍。春君，你先在这里歇着，我四处看看是否有需要帮忙之处。客舍内伤者众多，我并不大碍，若有我肯考虑。